求下，将这里留给了他们二人。而老鳖正在房间里到处搜索，并将情况汇报给龙川，可惜一直没有什么发现。王甜香觉得，会不会真的只是要单纯打扫房间？龙川不这么觉得，李宁玉不可能做没有意义的事情。等着吧，很快我们就能知道。李宁玉给顾小梦折叠了礼物，这让顾小梦非常开心。这么漂亮的裙子，没有人陪她跳舞啊？顾少尉，不要得寸进尺哦。我就是要得寸进尺。顾小梦打开了音乐，两个大美女在桌上翩翩起舞，美不胜收。顾小梦告诉李宁玉，每年过生日都是她爸爸陪她一起，还给她放紫罗兰的烟花。这时窗外突然烟花绽放，顾小梦紧紧地盯着，一只只的数着，刚好是25只。这肯定是爸爸特意为我做的。然而李宁玉却泪流满面，原来这烟花就是地狱变的信号，而顾明章正是他的上级，代号老枪。你的才能，还有你目前在司令部里的位置，对组织而言非常重要，一定要尽一切可能保证你的安全。